林珊珊的细女野人，是一个瑜伽导师和 YouTuber， 身材一向好好。日前佢喺社交平台分享多张性感的泳衣相，有大特写、半身以至全身，全部都冇修图，唔做任何掩饰。佢直言要展示平时大家都避免分享的相，话衣服尺码并唔意味住你唔够好。佢承认以往好在意自己的身材，会花尽心思去减磅，有时会感到好焦虑。佢话现阶段的自己好肥，就算听到其他人赞，亦都会见到自己身上的缺陷，而不断反复思考同埋自言自语。但最后佢都会俾自己一啲鼓励，话自己睇上嚟好正。有网民质疑佢点解唔减肥，佢就回复话有试过减肥同埋做运动，原来佢患有甲状腺低下，而家正系接受药物治疗，所以现阶段要接受咁样嘅身形。